躺在那眼珠突然往下翻，就只剩白眼珠了。视频有吗？有看一眼。这个你看一下吗？等一下眼睛就往下翻，你看看就这样。没事没事。脑电图查过吗？脑电图做了2次了，片子也拍了，然后基因检测也做了，都没有发现。动作有点太大了，没事的，都是好的，没事。小孩在生长发育过程中啊，总会抖动什么的，刚睡着或者会醒来。总会有这个肢体不对，因为神经还没有发育成熟呢。发育过程中都会有这种情况。成长阶段是吧？对啊，是吧？就不要紧，正常的。正常的。你小时候可能比他还厉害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牛奶过敏的原因啊，他一直闹得很厉害，就不睡，一整夜都不睡。你现在换个品牌，以前小时候没有牛奶喝，不也该长大，该上清华上清华。小孩子呢，你一整夜都不睡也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真正需要的话，都是按需的。医生说他癫痫，说他有自闭症。不可能是自闭的。哎呀，庸医误人啊！然后我们看了有不下有20个医生了。哎呦，我估计你可能还看21个医生，要按我这上，你啥也不要看。小插曲不要影响主旋律。抓大朋友，你这个一个小问题都不是问题。有时间啊，你要再看，你自己去看一看，真的有很多产后焦虑症的。以前有产后抑郁，现在有产后焦虑。你现在哪有那么多病啊？你要听我的，你要把这个时间用在收拾窝，整理房间，烫衣服，刷鞋，给你先生做饭，比这好。我不是不管你，我解释越多你越焦虑，我都不会的啊！你就听我的就行了，咱是把大家收拾房间，转移注意力。我们这个要不想，不需要，安心带就行了。